才过亿的日用。有住址吗？铺子就是这，铺子就是这。知道铺子而已，不知道地址哦。为啥不告诉他？哦，一般给我住址。早一点出门，还真的能去很多地方呢。Yeah.
到底有什么作用？NG 特卖会，什么叫 NG？NG 的意思就是不良啊。